别摔了，摔到地下就嘣，开花了。<蹦>嗯，嘣。放西瓜屁股开花了。你吃这个自己掏钱买吗？你自己掏钱买，这个吃播。 你像俺们又没啥团队，就自己在家里直播，说自己买。他们有团队的话，可能也也怎么说呢？你给团队挣钱，团队给你买食材。你家小孩好好玩，我家闺女。嗯，我闺女跟我刘海一样一样的。 但是是妈妈剪的，是不是、啊？嗯，不让孩子露脸，让大人露个脸。来，妹妹，你露个脸，让我让我妹妹露个脸啊！贝贝，宝贝，嗯，爱、嗯啊、你们，想你。嗯、打个招呼，宝贝。嗯、好了，可以了啊！嗯，大家真的很好奇，很想看看你，看到了吧，宝宝们、嗯。嗯。你吃吧。<coughs> <coughs> 看到了吧？<laughs> 刘海是我剪的，谢谢的刘海是妈妈剪的。嗯。那个别吃，那个太甜。嗯，长高了。那个,了那个太甜了，妈妈都没敢卖，太甜了，你更不能吃。 你你长大像大海一样，真好。那个不好吃，宝贝，那真不好吃 <coughs>。嗯，对，长得像爸爸，<哇>像舅舅。我就这一个孩子，今年八岁半了，姐妹们，他是属那个属马的，十一月二十六的生日，不得睡。阳历 <coughs> 的生日的话，就是阳年。 他的眼睛比我的大，是眼睛大，是眼睛比我的大多了。我是胖的，宝宝们。的眼睛大、哎。你的眼睛不小，就是你的眼睛比较厚。<laughs> 爸爸眼睛不小，是不是、啊啊、拿个别的吃的，还有一口肉。别碰了，我跟你说了，你这个衣不不啊，都有天他们是校服。 你女儿学习怎么样呢？我女儿学习，说实话，最近在这呢，啊、嗯，最近不错，<对>嗯，最近我妹妹来了，了哎、现在有有那个进步了，非常棒，加油哈、啊，欣欣，嗯、主要以前我闺女她不怎么爱学习，以前是吧？现在爱学习了，对吧？乖，还行吧？你看，他妈刚夸完你，怎么还行吧？ 感觉学习好累呀、啊，不学习你以后出去工作也更以后以后会更累的。嗯，累啊、长大就知道了呀。现在让你学习是为了以后铺垫基础。这说话、啊、真舒服，我跟你们聊天，我就感觉好像就是都熟悉的邻居一样，就天天看看手机，就是大家咱们一起吃吃饭、聊聊天,天。对、哎、呀，感觉都是老朋友一样。 你闺女回去学习吧，我闺女，她每天他们作业是蛮多的，但是她，我觉得爱学习的小孩，人家都主动回家写，她得我，不用管着，你得管着她。催醒、嗯，催促醒她，对。姐、嗯、说话好,好温柔，谢谢，给妈妈拿个海鲜吧，闺女，行吗？嗯、谢谢。妈妈哎，想吃什么呀？这个抹茶的呀，你尝一口好不好？咱不吃完，太甜了。嗯。 妈，给你打开好不好？是租的房子面，面租的房子，租的就是我们住的，也就在这附近租的，都挨着。我们这都有视频，我每个搬家其实之前没录过，因为咱也不录生活，很少记录，就是感冒了、发烧了、生病了、哭了、难过了，我都没有拍过这些视频。但有的时候搬家的时候，我去年搬家我拍了拍的视频，在手机里，那个搬家那个东西地下的箱子乱七八糟。 都在我手机里，我想着留个纪念是吧？等多年后回，哎呦，回想一下，嗯，嘿，爸爸帮我拍一个。爱学习，脑子也得跟他上才行。你爱学习太笨了，我就属于那种，嗯，脑子就是不聪明。别人老是讲一遍我听不懂。我想着雅诗这两天感冒了，这两天感冒得用勺子，闺女。 妈妈、啊，这生蚝真大！今天的帅帅，那个卖了，小小帅帅，小小帅。怎么卖？我来了。嗯，到。今天又拔河了没？还能天天拔河？我看到你加油了，跳起来干了。有火鸡面吗，印子？火鸡面没有。火鸡面。今天有面膜不？有面膜。 也有吃的黑金酥，好久没带着，大家想不想吃黑金酥了？好久好久没上了。我们在哪边，我就往哪去。你好，小黑子，你打错了吧？哼，<那>你说的别人还是？不是说你说我黑，我可不黑。说你说家不黑。你在后面追着，有劲，他们拔不过你。我们姐的是实验班。啊，你们得了第一吧？嗯啊、真厉害，我闺女那、嗯、家伙。 光这个重量往后一坠，闺女，两局都赢了，两局都赢了，闺女，别的学习上咱不能说得奖，这个拔河比赛，一般人拔不过他。我试了好几个同学都能拔动，我就这个张爱琪把我拔的，他一松气儿我都摔倒了。<laughs> 你没你没使上劲儿是吧？我使劲了，他最后他一松气儿把我给拽倒了。嗯、啊。那你。 你下次你就知道了，<laughs> 用力。我用力了，我使不上劲儿。改天我教你。那就下回多吃点饭。咱俩吧。<是>我就不信我拔不下来。<laughs> 嗯，心怡，心怡好玩吧？ 星爷可期待礼拜五了，姐妹们，一到礼拜五他就能跟我们在一起了。就小孩子他都这样，你过来上课对不对？就都都想跟爸爸妈妈在一起，你说是吗？星爷，小姨对你好不？对呀、啊，小姨都对你这么好，但孩子都是跟爸爸妈妈近，这就说明谁的关心都代替不了爸爸妈妈。哎，哎呦。 感谢小锤神谢送的啤酒，感谢你的礼物，姐妹们，你们要不要黑金酥？好久没带黑金酥了，想不想吃它？美女家鸡腿特别好吃，谢谢宝宝，鸡腿儿，谢谢你。你说那小鸭腿是吧？那小鸭腿下面有还有活动呢，哎。 小姨不让你吃，小姨怕你吃多了嗓子疼。你不吃了，真乖，我闺女。对，听小姨话。吃了个蛋糕，吃了两口，就我刚才吃的这个。不吃了，是的小姨不让我吃。对，真乖。吃多了怕那个孩子咳嗽咳。面膜啥时候上？你们要哪个面膜？ 我前几天给你们上的那个面膜，你看评价多好，姐妹们！你们要哪个面膜？我也不知道大家说的哪款。你们打黑金叔来了吗，大哥？啊？那就先上面膜呀。嗯。O G M 的面膜买没买过？贴片补水的，去补水的啊，而且它能去角质的。 就你用了它，不用清洁泥膜了，你的皮肤就会特别细腻。水乳昨天刚卖完水，嗯，要祛斑的面膜，祛斑的那个补水美白的呀，那个面膜要补水的，那来，我给你们来一个强补水的，我们家啊，可能好多姐妹上次没买着 O G M 的，这是燕子用的这个面膜，最近一直一直在用 O G M 面膜非常好用。你看我卖完啊，上次可能第一次卖没有评价，大家不敢买。 然后我卖完这个，你们自己看评价都没有差评，宝贝们。所以上次你们真的错过了一个保障。今天我还是给你们带，现在五一的活动，我给你们带一个活动。然后，它里面是百分之九十九的乳糖酸。平常你买面膜百分之九十九的水，它里面是主打的乳糖酸，而且它是某诗蓝带前研发团队研发的，里面的用料都是你们那种白大褂啊，宝贝们去用的。 要紧致抗衰的，那这个面膜它可以补水保湿，而且它是可以一个回春面膜，就让你皮肤更细腻、嫩肤的一个面膜。你给我关了灯，帅帅，我给大家看这个面膜啊，这个面膜巨好用，宝宝们真的巨好用。上次你们买没有买到这个活动的，今天你们一定要去拍一单试试，贼补水，你真的你用在脸上，你会感觉你的脸像喝饱水的感觉，提亮嘛真的，用完之后皮肤可白了。 这白透亮，因为你的脸补足了水分，它真的被你皮肤吸收了很多的面膜里边都是一大堆增稠剂，姐妹们，你这种料体真的在外面才能买到。它是乳糖酸的面膜，绝对比你买买了任何一款面膜都值得去囤。它的这一个面膜里面的有效成分几十种，就但是补水保湿那是最基础了，大家就放心吧。有的老铁都说补水保湿嘛，你说面膜啊，它最基础的就是补水保湿，而且它的纯度百分之九十九。 点三五的一个乳糖酸，真的巨好用。发甲，呵呵发甲，它的它的这个乳糖酸的吸水性，就是它补水能力，它是特别补水的。姐妹们，它的安全性那就像生理盐水一样安全，入眼不刺激，没有任何的刺激成分。孕妇哺乳期通通可以用。你像这种敷料，你们得在白、哎、嗯哺乳期都可以用了，对吧？你们得在穿白大褂的那里能买到，你让他加库存了不？ 没有库存了，嗯，然后我给你们加点库存，正好这这次五一的大活动，官网旗舰店你们看看，你们去卖的价格一百多块钱一盒，就五片，它是能够清理掉你老化的，因为我们的脸每天分泌那种废旧的角质、多余的油脂，它是可以给你清理掉这些多余的油脂，而且去嫩肤、去细腻你的毛孔，同时呢，它能调节你皮肤的水油平衡，用完它你的脸它不会油也不会干。 所以说它更不会搓泥，很多姐妹用了一些产品，她就会觉得你这个防晒搓泥呀、啊，那就因为你的脸上该去角质了。所以你们用一些去角质的皮肤呢，又容易过敏，那你用这款面膜，它就可以给你去清理你脸上多余的角质，宝宝们，这是一款其他面膜达不到的一个功效啊，很少有这样的这个面膜能够清理你多余的角质的，它没有任何的刺激，补水效果贼强，真的巨好用。 你们要是没有买过的，你们试试 o g m 团队三十三年的研发团队了，三十三年的研发团队给很多很多大牌面膜都有做过研发。听品牌大家可能不熟悉，听这个研发人员你们就知道了，他们很有实力的，姐妹们，而且国外都有。